我来唱一首我唯一会唱的台语歌，好不好？哦，哎呀啊，谦虚了，谦虚了。对呀、啊，谦虚了。绝对不谦虚，我骄傲，因为这首歌我自认我唱得很好。啊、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这样讲。你这样讲的话，那就真的骄傲了。真的骄傲了，那就真的骄傲了。那我收回来好了。对对对，我唱这首歌其实也还好。刚好在谦虚跟骄傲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，要不然 请他们待会来听听看好了，好吗？哎呦，可以吗？哎呦，对对对，因为身为原住民阿美族的我，是，对，怎么了？所以呢，怎么了？你的家乡在封冰箱酒里。喂，那是我家。来来，不要开玩笑，我来安排一首啊、哦，我唯一可以可以拿出来的一首台语歌曲来分享给大家。心灰灰，掌声鼓励，谢谢。哎呦，哎，我们刚看到女生都拍手，表示今天有人会唱啊、哦。来，掌声啊！歌曲，哎呦，你唱得好听呢，就像没了，厉害了，好不好？这首歌曲你们都听过，喜不喜欢蔡健雅？哦呀，你是什么意思？不是，哎呦，是另外一首，另外一首，另外一首，不如麦喜山，另外一首，哇，等一下，不如麦喜山，不如麦喜山是陌生人，是蔡健雅唱的，对，陌生人啊，对啊，也不错啊，不如麦喜山，啊，不如麦喜山就是。不要跟你认识，我如果我哎，他有梗哎，我如果跟你不认识，那我们就是陌生人。哎呀，不错，你讲得很好哎，你讲得很好哎，这种感觉好像是在讲那个，这种感觉好像是在讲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们刚好通过元宵节，不是通过元宵节，不是通过谜语，你不要出这种。我想说，或者说哎，有关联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你不要出这种上睫毛下睫毛，中间一颗黑葡萄，你不要学这种，对啊。啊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来来，我们是红色高跟鞋。